出发到萍乡北站。昨天还在下雨，今天是阴天。27分钟到达萍乡北站。出站后右前方就有去武功山景区的专线，27元一位。买完票到候车室等着。等了有10分钟就发车了，车上人不多。今天争取武功山一天转完，晚上住长沙，时间比较紧张。历时70分钟左右到达景区。在前面的游客中心那里坐大巴上山。我提前在小程序买的门票和中安索道上下行共185元。这几天一直在下雨，游客很少。坐上就发车了。10分钟左右就到达武功山大门了。我一会也来张帅照，嘿嘿。武功山位于中国江西省中西部，它的主峰白鹤峰又称金顶，海拔1819.3米。在这里右手边是徒步，左边是中安索道。武功山为国家5A 旅游景区，以其壮阔的高山草原和云海吸引游客前来打卡。下面道路应该是徒步的。什么都看不见了。右边可以坐索道上金顶，左边一直是徒步。我选择了从左边上山。继续从左边走。这边的路线经过的景点多，风景也好。从这里开始爬好汉坡了。云雾缭绕，就像仙境一般。到达吊马庄。
一会要翻过前面的2座山才能到达金顶。